山东这个地方，山好，水好，人更好。1972年底，我到山东济南，到烟台牟平。烟台牟平是胶东半岛，在牟平有1个多月，住在牟平。很小的时候就接触山东人，对山东人印象很深。山东人特别的聪明智慧。特别诚恳热情。今天碰见山东人，聊天中知道山东栖霞、招远这2个地方。招远这个地方有丰富的金矿资源，栖霞有金矿，但是它的苹果更有名。听说栖霞是非常富的。就是因为栖霞苹果特别好。改革开放最近20年，山东省发生了巨大的变化，百姓的生活水平提高得特别快。山东的苹果就是非常有名的，我在牟平就是吃到非常好的苹果。今天我查看了一下栖霞和招远这2个地方。招远冶炼黄金，驰名中外，龙口粉丝非常有名，粉浆饭和粉丝宴也是当地著名的食品。山东人重视教育。1973年全军体育运动会游泳赛区时，我们住在上海交通大学，当时。我们遇见一位教授，这位教授原籍就是山东牟平。